观众朋友您好，我是吴安琪，欢迎您收看《台湾是我家》。说到巴西，大概很多人第一个联想到的就是森巴、足球，还有超级的热情。而我们今天要来认识的这位台湾女婿，她就来自巴西，而且我们刚刚讲到的那些特质啦、本事啦，她通通都有。而且她的热情不只是三分钟热度而已哦，她是在结婚了30年之后，体贴了太太希望回家乡照顾年迈长辈的心情，陪着太太来到了台湾，然后就此成了台湾新住民。而做披萨、卖披萨，就是他跟台湾社会分享热情的方式。早。哎呀，这里，这里。一个星期日的早晨，一个吵杂的传统市场，一个外国脸孔，穿梭在买菜的妇女当中，特别的显眼。哎，这很漂亮。仔细的挑选手中每一颗番茄，就像是自己的珍宝一样。这是当然的，因为这些都是要送入客人的口中，满足的不只是挑剔的嘴，还有无可取代的健康。他是来自巴西的杨高飞，今年56岁，来台湾有5年的时间。5年时间说长不长，说短不短，但杨高飞已经相当融入台湾的生活当中。走入传统市场，跟家庭主妇一起买菜，是他每天早上必做的事情。哎，洋葱礼拜，礼拜二，礼拜二，哎，洋葱礼拜二过来买啊。我喜欢比较漂亮的，对，比较大一点，嗯，对，比较漂亮，比较大一点，对。挑选青椒一点也不马虎，就连蔬菜都仔仔细细的检查。这些买菜的事情从来不假手他人，这就是杨高飞的坚持。下个礼拜我要订，对，米粉跟那个怎么讲？番茄？不是番茄，不是，哎。蛋？没有。凤梨？没有。蘑菇？没有。没有。什么？沙拉不是沙拉油，擦东西怎么讲？榨油啦！哦耶！他的东西他很严选，很严选哦，很挑剔，对不对？对。回到店里，杨高飞在几乎全透明的料理台上开始处理食材，不过这时候却传来笑声。番茄跟青椒在杨高飞的手上仿佛就像是被施了魔法一样，灵活的手法让这些蔬果不只是食材，还多了一点点的生命力。还没开门营业，杨高飞已经施展一点魔力，让我们看到他的魅力。不过这还只是前菜，杨高飞真正令人着迷的就是那双巧手，做出一片片充满南美洲风情的巴西披萨。晚上的时候没有睡觉，好烦恼。哦，来台湾做披萨，这个是不一样，怎么做？哎呀，烦恼，烦恼。啊，没关系，越来越，我去那个学，对，上课学这个怎么做面包，那边会那个面包。好不好？站在杨高飞旁边的就是杨高飞的太太杨怡璇，一张白皙的娃娃脸，看不太出来已经当外婆了。杨怡璇7岁就跟着家人移民到巴西，因此在巴西结识了杨高飞。18岁，花样年华的年纪，杨怡璇就嫁给了杨高飞。两个人在巴西生活了30年。但一个意外让杨怡璇说服杨高飞举家搬回台湾来。回来原因是照顾外公啊，可是阿公状况真的不是很好，我要想就不舍得丢下他这样，可是叫他们回来。对杨怡璇来说，搬回台湾就是回到小时候的故乡，但对杨高飞来说，那几乎是翻天覆地的人生大改变。
不但要离开50年熟悉的国家，还要千里迢迢从南美洲搭20个小时的飞机到亚洲的宝岛来。梁高飞坦言，连家人都阻止他。我的哥哥，我的家人，他说不行，不行，有反对。对，我说呢，我觉得我要去，为什么？我的 family， 我的家人在台湾，我们要一起。前面采访拍摄几个小时，看到的杨高飞是开朗热情，但一提到终身的遗憾，杨高飞脸色沉重，让我们都为之动容。我来的时候，他一个人，他住一个人，我妈妈，对，一个月，他是生病，对，他生病的时候，他要来我来看他，去看他，对，去看他，对，来不及。然后，杨高飞有着人生中最大的遗憾，人前。杨高飞就像是巴西嘉年华那样的热闹，身上流着巴西人的血液。杨高飞来到相对内敛的台湾，也想把这股热力从自己手做的披萨中传递给台湾人。那你觉得巴西老板感觉怎么样？就是我觉得还蛮热情的，很热情，对吧？这豆饭，那个豆饭 ，look， 不好看。你觉得巴西老板怎么样？很酷，很酷哦。啊，真的吗？你住那边吗？啊 ，impossible man， look， yeah。 想从巴西带到台湾来的不只是热情，还有对于天然食材的坚持。杨高飞坚持每天买新鲜的食材，他也坚持每天拿出新鲜的面团。更重要的坚持是，披萨里的除了食材本身的味道外，不添加任何的调味料。这份坚持来自于对客人的强烈责任感。然后住的大楼就不准用那种窑烤的，因为窑烤的烟会很多，然后就要有一种设备，就很麻烦。对，然后我们就我现在说啊，我们用电的，然后面皮的话就是不一样，它还要就是重调。擀好的面皮上面细心地铺好食材，再把披萨放入烤箱中。 Cheese 在300多度的高温中好像在雀跃地跳着舞，展现自己最美好的一面。时间一到，立刻把烤箱打开，看看这披萨合不合格，一丝一毫都要很计较。即使外带客人都来了，还是得要在一旁等待最完美的成品才能送到客人的手上。小姐，夏威夷夏威有火腿有凤梨，那囡仔爱食，啊无吃，嘿啊，好啦，啊无安尼好啦，300块，300块，安尼大。路过的阿婆一听到小孩喜欢吃，二话不说就选夏威夷口味。怡轩卖的不只是披萨，卖的是客人心目中想要得到的梦想。或许阿婆的梦想，就是让孙子能有一个愉快的午餐吧。举家回到台湾来创业，杨高飞一家人连同女婿齐心协力把这份吃的事业做好。第一家创始店在新竹已经交给女儿女婿以及小儿子打理，杨高飞夫妇带着大儿子前进美食一级战区台北，落脚在天母。有着混血脸孔的大儿子中文不好，不过对台湾的印象非常好，尤其是台湾女孩。对呀，现在的话喜欢现在喜欢台湾女生。来来去去的客人，有些是老客人，有些是新客人，但对杨高飞来说，每一个客人都是他最珍贵的老师。观察是他最好的客服管道。他吃的时候，他是吃的时候啊，好香啊，好吃哦，这个。所以你会观察客人的脸，对，还有什么问答？好吃吗？还好。为什么还好？晚上的时候回家，我想想。如果说手做披萨可以带给客人幸福感，那跳森巴舞应该就是杨高飞的小确幸。
来台湾的初期，杨高飞还曾经教过森巴舞。打算就在台湾落地生根。杨高飞的中文虽然还不是非常流利，但已经年过半百的他还是很有毅力，每天有空就拿着中文练习簿，努力的用汉语拼音，一字一句学中文。所以太太是你的私人老师哎？他？他教你吗？没有没有。教 ？No， 他不喜欢。哦，真的？自己看。没有，因为他我没有耐心。不是。因为要教他很多字，有时候教了十字，他都。两夫妻互相吐槽，却展现了结婚超过30年的间谍情深。或许就是这份浓到分不开的爱，才让杨高飞决定要飞过大半个地球，到这个十分陌生的国度中，与心爱的妻子家人团聚在一起，成为正港的台湾新住民。观众朋友刚刚在看报道的时候，是不是跟我一样惊讶？杨高飞夫妻俩已经是阿公阿嬷咯，可是他们看起来实在比他们的实际年龄年轻很多。或者这个保持开朗热情就是一种青春秘方。而等一下的故事主角或许没有那样外放的热情，不过也有满腔热血。我们马上回来。回到台湾是我家，每次天气一热，电视上就不免有那种细水消暑可是乐极生悲的新闻。而在这样的事件当中，三峡大爆溪是经常被提到的危险水域。不过这次我们的记者去三峡大爆溪，不是去报道不幸事件，是去拜访一位新住民妈妈。7年时间，她经常去大爆溪巡逻，她是红十字会的救生志工。而不止如此哦，后来我们记者发现她还是消防队的居家安全志工。那边游客会比较多，游客比较多。对对。当大多数的人假日的早上还在赖床时，这群人已经整装待发，要准备前进三峡大爆溪。他们是红十字会的志工，照顾大爆溪沿岸游客的安全。救生带、救生圈、救生浮标、救生浮标，还有这个医药箱。你等下去进去那些什么，我们在站的那些站，你看看，哇，好那个，你暑假来更多，好多游客哦。这一路从集合地点又往前开了大约10分钟，这条路侯梅娇已经走了7年。她是缅甸出生、泰国长大的华侨，22岁才回到台湾来。我爸走掉之后，我妈就想说，她一个人没办法带着7个小孩，而且没。不敢保证说我们将来，他们那会观念就是我们要嫁就要嫁自己中国人，嫁自己那个华人，这样子不能嫁泰国人。22岁回到台湾，侯梅娇跟一般的华侨一样，在台湾努力工作、结婚生子，不甘于退休后人生失去重心，于是他决定开始上课，成为一名真正的救生员。为了救他，结果丢掉自己的性命。哎，桂英教练。所以像那样子就很危险。访问的过程中，侯梅娇突然打断采访，急促地催着另外一名救生员过去查看。原来是他接受访问时，同时看到前方有几个小孩独自靠近危险区域，幸好只是虚惊一场，小孩的父母也在旁边陪同。他远远看，以为你是小。从这里看得出来，救生员这3个字对侯梅娇来说，已经不再只是称谓上的意义。而是内化成为自己的一部分，时时警惕，
但其实一开始接触救生员这份工作，侯梅娇坦言只是为了陪伴儿子学习。1995年我儿子去上救生班，那我就去上中级班，结果我儿子反而是他救生班毕业后，因为他学那个求学啊这些，他就没再继续再上了，反而是我那一年上了救生班，隔年他们开救那个那一年上了中级班，所以隔年他们开救生班的时候就一直找我来，一直鼓励我这样子，后来我就进来上，就没想到一上的话，那个陷的比儿子还要深，上到那个救生教练，然后我们红会里面也有办那个 CPR 那个急救教练，我也有上到急救教练，所以我有双证，可能踩到石头吧。这也是你们的任务之一吗？我们只能帮他包，不能帮他上药，因为我们不是医护人员。哦，就只是做紧急。对，我们只是帮他紧急处理。下面会有漩涡啊，有那些。万一有人这样一滑下来，就很容易被卷到里面去。对啊，他在水域就很危险啊。可是有的人还是喜欢来这边玩，还是在这边。万一你一滑的时候不小心就滑，就被卷到里面去。介绍起玩水安全，侯梅娇眼睛立刻发亮，说话头头是道。看得出来，这份志工的工作对他而言真的是打从内心的热爱。就连休息时间，他也一溜烟就不见踪影。远远才看到，原来他拿着红十字会招募救生员训练班的简章，一个一个向来烤肉的游客说明，不厌其烦地解释参加这个训练班有多么的重要。你们是从哪里来的？桃园。我们综合的，综合训练的。如果有亲朋好友，可以请他们来，来学。暑假的时候，我们都教游泳班。侯梅娇是华侨，虽然相较于其他的新住民来说，跟台湾比较没有隔阂，但其实22岁来台湾时，还是遇到了语言上的问题。侯梅娇万万没想到，说着标准的国语，也就是他们在泰国说的普通话，到台湾来居然还会面对鸡同鸭讲的窘境。你知道吗，我们刚回来的时候，我妈会说，去市场买个葱啊，买个酱油啊，买什么这样子。每次去市场，等一下一下子就回来了，然后空手回来，然后我妈就说，你为什么空手回来？我说，因为我跟老板说我要买一把葱，结果老板回我的话我完全听不懂。对侯梅娇来说，从缅甸泰国回到台湾就像是回到故乡一样，因此在这个充满人情味的故乡，侯梅娇得到多少的帮忙，她就一心想着要回馈多少给这故乡的民众。曾经她的先生也质疑，这样花时间当志工有必要吗？家人抱持反对的态度，侯梅娇没有退缩，反倒是回过头来说服先生。我先生刚开始他会觉得说，你去学游泳就好了，当什么志工？因为你假日还要来这里，对不对？他就会觉得说，你去当什么志工啊？你学会游泳就好啦。对，可是我会回去跟他讲，我会跟他讲说，因为我当初学游泳的时候，那些教练对我的付出，很多教练说，我教会你，我不要求你回报，你要如果你真的想回报我，你就再来，当你会游泳的时候，你再去教你的学弟妹这样。还有西瓜，现在还有西瓜呀。中午时间，红十字会水上安全队大队长特地拿着便当，一站一站的发给志工们。因为对于像侯梅娇这样的志工，大队长说他是打从心里佩服他们的毅力。这个大爆溪我们完全没有排班，我们都是他们只假日有空他们就上来。那真的，我对我们真的这会员这几年，我所看到这几年他们的那种精神，我真的很感动啊。所以说，即使我再忙，我假日我有空，我都会上来看看他们。其实侯梅娇现在退休，平常就是一个家庭主妇，小孩也大了，到日本念书，平常日子过得很惬意。只是他总是觉得缺少些什么，当志工成了他圆梦的另一种方式。匆匆煮完简单的两人晚餐，侯梅娇又赶着出门。他脱下红十字会制服，换上消防大队的制服。原来今天晚上
他的身份是消防第七大队的复宣队员。因为我们同一组，同一组，有时学校的话就可能会安排排这样子过去，只是做宣导学家出勤的话是用排的，家访的话是一起，刚好我们这样。站在侯梅娇旁边的就是他的妹妹侯彩玲，姐妹两个一起担任复宣队员。任务就是挨家挨户宣传用火用电的安全。我们是那个综合复宣来做居家访视的，谢谢打扰一下哦。那请问厨房是在楼下吗？在，也是在楼上吗？哦，那就上去。这对来自缅甸、泰国的姐妹，一起在台湾打拼，一起担任志工，脸上总是挂着笑容。或许很多人有疑问，又是红十字会，又是消防大队志工，侯梅娇大可以过着退休后的清闲生活，为什么要这么积极投身志工的工作？侯梅娇淡淡地说起小时候的往事。我爸一个朋友，他就真的无条件地帮我们，因为我们那么多小孩子，你一下说啊要买机票啊什么回台湾那些负担也很重啊，他就无条件就帮我们。然后他就说，你们如果以后，因为我妈说很感谢他嘛，就说啊将来要回报他，他就跟我妈讲说，你们不用回报我，因为他之前也是受过人家帮他的忙。他就说，如果你们要帮我的话，以后你们有能力有办法的时候，你们就去帮助别人，那等于就是回报我。所以他那句话我到现在我永远都记在心里面。就是这句话让侯梅娇深信施比受有福，也让他乐于奔波在志工行列中。居家访视的过程，姐妹俩非常细心的观察民众的家中是不是有不安全的地方，因为这是访视员的必要工作。对，因为像尤其这边，因为它已经机油了，所以万一你煮那个煮东西，万一煮麻油鸡，还是因为它久了，它会这边很容易就那个着火，这样很危险。是板可以，可是你要把它弄成圆的，像那个水管有没有？你水管如果用圆的，它是不是水会跑得很顺？那你如果折到的话，那水自来水开的时候，它会这样砰砰砰这样跳。所以电线也是同样的道理。其实居家访视这个志工工作，并不如我们想象中那样的简单。毕竟要让陌生人进入家中，可不是每个人都做好心理准备。所以一开始的居家访视成功率很低。刚开始你去跟他宣导，你跟他讲说我来做那个居家访视，他就会迟疑一下。可是当你问他说可不可以，方不方便，他马上就跟你说不可以，不方便。所以后来那个带我们去的警校，他就会教我们说，学姐你们不能说那个方不方便可不可以，因为你这样让他有一个借口。你就跟他讲说啊，我们是带平安来，然后那个来做居家访视，然后来做宣导这一些。现在的侯梅娇成了消防大队的对外宣传重要主角，尤其是对新住民的宣传。在今年的中和泼水节上，侯梅娇姐妹还帮消防大队录制一段宣传影片，成了名副其实的代言人。有顺利的话还好，没顺利的话挫折感很深。夜深了，拖着疲惫身心的侯梅娇回到消防大队，问他累不累，他笑笑说很累，尤其是被拒绝的时候。不过休息过后又是一尾活龙。侯梅娇说，只要能帮助人，这个梦想信念还在，他相信就能支撑下去。